我这边咳嗽，哎，我看到那个高市早苗啊，怎么在农田里面？待着我在说他介绍那个这片农田呢，这片农田呢曾经就是广岛原子弹爆炸的看完以后又带我去看那个长崎听我讲了从长崎飘到那个中国启东他面向中国这个方向他第一次知道泽地库奇有启动您是在海边的半天说不出话来半天说不出话来那个也不知道怎么表达这个事情了也不知道表达这个事情只是想终于把这个事情打上那个记号对日本来说永远是伤痛他没想到对中国也是伤痛，对全世界来说都是一个灾难对宇宙的来说也是个灾难原来这么一个事也在海边那个原来是这么一个情况突然一下子喉咙里声音清晰了，原来是还糊着的卡着的